我在工厂服务18年，快20年的时间。那现在接到这个讯息，我们真的是又生气又难过。我们有点，我也就有年纪了，脚又不好，受过伤。那现在如果要去，要是活动什么的，我们都有点困难。可是不去行吗？团体的力量，我如果以个人的力量，实在是没有办法再做些什么。可是这不公不义的事情，我不来可以吗？你看看我的同事，我的周边的人都是年纪很老的老人家。我请大家哈，请上网络上的一些朋友帮我们支持，帮我们支持这个政府错误的决定。当初他就是已经承认我们代位球场嘛，结果你看15年，今天最后一年，他又来找我们要钱，哪有钱？你看都已经50、60岁，都白发苍苍。你看，对我们也是很困难，因为我们那么多年已经那么老了，你看还要在这笔钱要从哪边还？现在经济又不景气，对不对？小孩还要养。然后会拿这笔钱是说救助他们，而且也是做电厂，它两种意义，一个是用电厂，一个是救助。结果16年后，他们今天向劳工追讨这个钱，我们也认为欠钱是该还，可是当时的道理你要讲清楚。当时你告诉我这是救助，也是电厂，可是你今天跟我回头算的时候，利息竟然是20%，已经连那个比那个信用卡的利息还高，而且动用了80个律师啊，律师兵团来控告劳工，这个是真，这政府真是胡说八道，根本就是已经是乱搞了。希望的就是不要这么多件，现在马上都在进行诉讼程序，能够暂时停止下来，我们再一起坐下来努力想一点解决的方法，这是我们期待的。我们也知道各位伙伴现在每一个人都要上法院，几百个法院也很辛苦，各位也很辛苦，所以我们有提出来说，暂时我们双方来同意，我们现在不要停止诉讼程序，我们同意，你们也同意，我们一次可以3个月，再展延3个月，就6个月。然后在这6个月当中，我们都有能力，我们也有智慧。政府，我们会最大的努力，在不违法的状况之下，跟我们的自救会的伙伴们，跟我们自救会的代表们，再坐下来，再努力来寻求。所以我们里面有个提案，就是我们主委要亲自见我们15位的代表，在这个协商当中，无论谈什么都可以。你们要讲的委屈，你们希望的解决方法，我们都可以在那个时候来做一次的沟通，这一点没有问题。我们期待那个对话是有意义的，我们期待劳委会主委跟我们讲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，怎么去处理这个问题，这是我们期待的，好不好？好，敬礼。